好，这个情况真的太惊险了，在和平梨山有民众被风蛰伤，必须要送往梨山卫生所治疗，患者在救护车上，而救护车要通过台八线77K， 这里有摊方，前方交通管制，而工程人员比着手势示意救护车可以往前，但车子开到一半，救护车停下来了，因为驾驶听到了有石头滚落下来的声音。时间的判断，警消不敢再往前，就怕救护车被落石打中之后会往下翻。一边往后退，大量的落石同时之间不断的滚落下来。后轮也被滚落下来的大石头卡住了，整辆车不断空转，只能赶紧大喊撤离。警消协助伤者离开救护车，赶快躲到后面比较安全的地点避难。这真的是惊险一瞬间，幸好车上的两名警消跟一名伤者都没有被石头砸到，人平安没事。平安人在变道这边。不过救护车被落石砸中，也卡住了。公务段的人员协助帮忙脱困，他们请怪手先初步清除路障，把石块移开之后，协助救护车通过，顺利离开这个路段。被风蛰伤的民众平安抵达梨山卫生所治疗。不过这救护车倒是受损严重，包括了保险杆跟右侧车门都有毁损，幸好三个人都平安没事。消防局局长知道了之后，也赶紧慰问，还送上猪脚面线，让两名出班的救护人员压压惊。以上是我们掌握到的详细资讯，镜头交换棚内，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